大家注意看，年夜饭的餐桌上，别的菜都可以不学，但是今天这道菜你一定要学会。锅包肉肉片不黑暗的窍门，到底是用淀粉还是土豆淀粉还是红薯粉？锅包肉肉汁怎么调？具体配比，今天手把手教会你们。过年的时候给家人露上一手。首先，咱们准备一块巴掌大的里脊肉，给它切成厚厚的薄片。这个厚度呢，咱也不要切得太薄，切成像这样，跟筷子差不多厚度，来看一下就可以了。咱们全部切好以后呢，用刀背给它拍2下，这样吃起来口感也会更加的好吃。全部拍好以后呢，这个时候咱们给它放入大碗里面，然后呢加入清水给它清洗几遍。清洗好以后呢，咱们把肉片表面的水分给它攥干净。攥干以后呢，咱们放入大碗里。这个时候咱们加入土豆淀粉，记住一定要加土豆淀粉，是土豆淀粉。重要的视频咱们说3遍。这个肉和淀粉的比例它是1比1，全部加进去。这个时候呢，咱们再加入少许的清水，这个清水呢一定要少量多次加。接着咱们给它抓一抓，因为这个土豆淀粉它做出来锅包肉才是最好吃的。我们让肉均匀的裹上一层淀粉。咱们给它抓到什么程度呢？来看一下，就给它抓到这种固定非流动的状态，这个状态就刚刚好。接着呢，咱们在上面封上一层食用油。接下来呢，咱们来调个料汁。调味呢就非常简单了，调料呢咱们只要记住1、2、3、4、5的比例。首先呢，咱们放入1小勺的盐，接着咱们再来上2勺的生抽，给它来个2勺，然后呢再放入3勺的清水，1勺、2勺、3勺，接着呢咱们这个白糖给它放个4勺，1勺、2勺、3勺、4勺，4勺的白糖。最后咱们加入5勺的白醋，1勺、2勺、3勺、4勺、5勺。全部放完以后呢，我们给它搅拌均匀。这个时候咱们准备配菜，咱们准备点葱丝、胡萝卜丝、香菜段，还有蒜片。这个蒜片是灵魂，咱们一定要放。接着咱们起锅烧油。很多人在家炸这个肉片的时候，不知道油温怎么控制。咱们炸的时候呢，先拿上一片放在里面，等个3、4秒，它自动飘起来了。这个油温就刚刚好，也就是160度，也就是6、7成的油温。这个时候呢，咱们转中小火，然后呢一片一片的给它下锅。看一下，它都飘起来了，这样每一块都不会粘连在一起。这个时候呢，咱们给它捞出来。捞出来以后呢，咱们转大火，让这个油温继续升高。来看一下这个油温给它烧到这种微微冒烟的状态。这个时候呢，咱们把这个肉全部下进去，给它复炸一遍，给它炸个30秒的时间。炸好以后呢，咱们迅速的给它捞出来。来听听这个声音，特别的酥脆然后咱们锅里少留点底油，接着呢，咱们把这个调好的料汁给它倒进去，给它熬个2分钟。咱们把它熬到什么程度呢？就把它熬到这种微微挂勺，这个时候就可以了。接着呢，咱们把炸好的肉片给它放进来，再放入切好的配菜。接着呢，咱们转大火，快速的给它翻炒，翻炒个5、6、7、8下就可以了。接着咱们就准备出锅了。来看一下，漂不漂亮？特别的漂亮。